大家好，今日係2023年9月9日，我係 Health Guide 668，小林健康指南。喺分享之前，請你哋撳下個訂閱掣，打開個小鈴鐺。如果鍾意我嘅頻道，俾埋個 like 我，分享埋俾你哋嘅朋友。多謝大家支持。今日同大家講下扁鵲鳥願在扁康。第一章4，疾病源於生活習慣下。疾病是警告不良生活習慣的王牌。來韓醫院就診的中年和老年人中，最常見的疾病是慢性阻塞性肺病。這是西醫判定只能活5年的重病，西醫也是無從下手，只要能控制住病情，不惡化就是最好的了。除了年輕時得過結核病或有家族遺傳病史的患者，大部分慢性阻塞性肺病的患者都有數十年的煙齡，或者在空氣污染嚴重的地方工作和居住。當然壓力也對病情有很大影響。肺氣腫和支氣管擴張合在一起也叫做慢性阻塞性肺病。字面上是指呼吸的空氣氣流慢慢受阻，呼吸不順暢。抽煙30年的吳勝柱先生，77歲，氣道狹窄，肺功能下降，雖然使用過呼吸機和藥物治療等各種方法，但完全沒有好轉的跡象。更甚的是，一咳嗽就臉紅，喘氣困難，坐過救護車，氣短的症狀持續到深夜，無法休息睡眠。去過很多有名的大學附屬醫院，吃了很多藥性強的藥也沒有效果，還傷害了內臟器官。失望之餘身體狀態更加惡化，這時他來到了扁康韓醫院。煙齡40年的李思振先生，63歲，2年前被診斷為慢性阻塞性肺病。西醫說肺功能已經受損，不可能恢復，戒煙以後惡化的速度會降到和不吸煙的人一樣，所以戒了煙，平時每30分鐘做一些輕量的運動，星期六去登山。這樣經過了1年6個月，復診的結果是沒有一點好轉的跡象。他偶然間讀到作家李善宇音譯的《膽道癌戰病記》中小於我人生的第4樂章與癌症同行大於，直覺告訴他就是這裏了，於是來到了扁康韓醫院。年輕的時候血氣方剛，常常靠煙酒化解工作壓力的人，40歲以後來到醫院都是重症肺病了。吸煙相當於向肺裏扔垃圾，數10年間每天不停地向肺裏投入尼古丁，負責氧氣交換的肺泡不病才怪呢。萬幸的是，上面2位患者雖然晚了一點，但是看到了身體發出的黃牌警告，毅然戒了煙，用運動和韓方藥劑療法提高肺功能，這是成功治療的病例。但是那些沒有像他們一樣找到合適的治療方法，或者煙癮太大戒煙不成的人就可能轉成肺癌。因此對身體出現咳嗽、痰、呼吸困難等警告信號不能置之不理。特別是整天在半地下、地鐵或工地等地方度過的人，一定要堅持登山或通過有氧運動加強心肺功能，同時使用清肺的韓方藥劑把肺裏的熱排出去才能長壽。吳勝柱服用1年扁康丸並堅持做有氧運動，胸悶氣短的現象消失，咳嗽和痰減少，呼吸聲音變輕，吃飯也有食慾了，痊癒近在眼前。被診斷為慢性阻塞性肺病而開始絕望的李思振轉為用韓方藥劑治療，10個月後再到最有名的 S 醫院檢查，發現肺功能已經痊癒。西醫們也非常吃驚。待續，本文選自徐孝石扁鵲鳥願在扁康一書，有刪減。咳嗽、肺萎縮康復了。我是住在台灣台北的余女士，今年68歲，應該是2018年8、9月，我出現時不時咳嗽的現象，當時不以為然，反正沒發燒也沒頭疼，一咳就買噴喉劑噴噴就會舒緩些。然而這個現象越來越頻繁，幾乎每月都到診所看醫生，吃藥後稍有舒緩，
但很快又會不時的咳幾聲。我嘗試過同事們送來的八仙果、羅漢果、頂級枇杷膏，但都沒什麼效果。以往我受邀承擔歲末活動主持人，這一年我不敢答應，因為我除了咳嗽外，聲音也變成沙啞聲。常有同事問我：你感冒了嗎？讓我進一步想一探究竟的是，2019年4月一起參與志工活動的朋友介紹醫師並幫我掛了胸腔科，經醫師指示做了一系列的檢測，也照了 X 光片，答案是我的肺左上角肺氣泡萎縮，因靠近心臟無法穿刺治療，需要侵入性麻醉清洗。手術後回診，我問醫師狀況如何，醫生說沒有不好的東西。我再問會好嗎？醫生回答我已經萎縮了，持續運動不要惡化就算不錯，半年後要再回診追蹤。第一階段似乎告一段落，咳嗽的狀況好像有些改善。2019年6月的一天早上，我覺得我的耳朵聽不清楚別人說的話，也聽不清楚自己的聲音，慘的是耳朵似乎塞住了，悶得厲害。無論我如何左跳右跳，他都無法聽清。後來醫生開了藥給我，但耳悶、聲音沙啞、咳嗽不但沒有減緩，反而頻率更高，咳痰使我苦不堪言。我再問醫生有冇更好的辦法，他幫我耳朵做了抽水治療，但沒過3天狀況又來了。我對這家大醫院失去了信心。我到底怎麼了？我不再掉以輕心。為求慎重，我找了台北最有名的大醫院的名醫，不辭辛苦醫院規定耳鼻喉分3科掛號分別檢測，其中有多次忐忑不安等候報告的焦慮可想而知。因為醫生懷疑鼻咽癌前兆，最後雖平安但問題還未解決，所以我做了耳膜穿刺。醫師經驗，這個手術半年後需要再做，好像神農嘗百草。什麼都要試試了，我開始上網找資料。約2019年8月，我無意中看到扁康院分享中有與我的症狀雷同的案例，我請女兒幫我預約，方知她不是台灣本土，是來自韓國，且價錢不菲。為了健康，我還是得試試看。也因為扁康院全球服務中心來電回訪有告知，以我的狀況需要較長時間慢慢改善。且抱持着相信的心，我天天照3餐服用，家人也漸漸感覺到我清痰的聲音少了許多。就連2019年10月到德國進修，我都帶着扁康丸。就在2020年2月，我應約回胸腔科回診，醫生看了 X 光片，指着之前的左上角說之前約5公分灰白的部分都沒了，現在狀況很好。所有不適症狀都消失了，耳朵也恢復了。兒子看到我身體康復，也開始服用扁康丸。我很感恩扁康丸賜福與我。徐孝石長簡介：徐孝石院長是著名韓醫學代表和扁康丸創始人，一生致力於傳統醫學和呼吸系統疾病的研究。根據傳統韓醫學理論，肺為五臟六腑之首。肺部積熱導致了鼻炎、支氣管炎和皮膚病等疾病。扁康丸能徹底清理肺部積熱，從根源上解決哮喘、鼻炎、皮膚病、重症肺病等呼吸系統問題，已經使全世界16萬鼻炎、哮喘、皮膚病和重症肺病患者恢復健康。徐院長是新唐人電視台52集大型電視系列專題節目《走進韓醫和神醫再現》的主講人，著作包括扁鵲鳥願在扁康世界人的健康保鑑、扁康傳統醫學奇蹟等，在全世界華人中有巨大的影響力。扁康丸全球服務中心諮詢電話：北美800-210-5501，台灣02-7753-8122，香港852-3892-8241，澳洲44到23,923到2740，新加坡65-6797-6924，澳大利亞1800
066-099。網站 www.payungkang.us。郵箱 payungkang.us@gmail.com。Line ID @payungkang.us。WhatsApp 加號180億02105501。Unsubscribe. This message was sent to Lisa007811@gmail.com from Payungkang US 229 West 第28 Street 6 Floor New York NY 10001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支持小林頻道 Health Guide 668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